听到阿姨在打呼吗？他们没有麦听到。阿姨在打呼，这睡眠质量太好了。祝他一个随意。跟小舅一样，倒真的是亲姐弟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在旁边说话，小舅就开始说梦话了。阿姨睡着了，小舅在迪拜还说梦话呢。在迪拜还说梦话，被小超录下来，给我笑死了。